好，但您关心在稍早的时候，是有一名薛姓地主来出面控诉，他表示说呢，前几天他到这个建设公司要来谈这个土地买卖纠纷的问题哦，结果没想到呢，却遭到这个建设公司的人员殴打，甚至呢还拿钥匙来攻击他，造成呢他身上是有多处的受伤，并且已经来到医院来进行验伤，后续也对建设公司进行提告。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访问，然后一进来就直接在我们的会议室，然后咬槟榔、吐槟榔，说什么？哎，他不是豪客的啊，他要就是我们如果不照他的方式做，要对我们就是要砸我们公司，要干嘛的这一类的啊，这些我们办公室很多人都有听到，都可以作证。啊，这些我们到时候都会到检察官那边去来做厘清，没有问题。好，可以听到呢，我们操作的时候也求证这个建设公司，他表示说呢，当天是这个地主突然闯入公司，影响到了其他员工哦，因此呢才会上前劝导，没想到的过程当中呢，双方发生了这个肢体冲突哦。那么原因呢，就是因为这个土地买卖纠纷的部分呢，后续谈不拢哦。那么呢，事后这个建设公司也表示说，后续也会来对这个地主来进行提告、恐吓以及妨害自由的部分。